黑警只会讲大话。相信大家在民间记者会都曾经看过表情丰富的他，网民仲更加封他为手语哥哥的黄耀邦 Jason， 今天就找他一起来为我们介绍美食。原来他拣餐厅都有一定的标准噃。咁佢哋最想嘅可能係揾啲圓台啊，或者方形嘅台嘅，咁因為一個地方啱佢哋傾偈好重要啦。因為如果可能圓台或者方形嘅話，佢哋可以互相見到啦，咁用手語傾偈都好方便嘅。喺較早前 ，Jason 同埋朋友都曾經幫襯過呢間主打地道台灣菜嘅小店。其實之前咧，佢就同其他翻譯就一齊啦，因為咧之後會有個活動嘅，咁就想之前就一齊去食下飯啊，揾個地方準備下翻譯嘅過程咁。咁就諗啊，究竟揀咩地方好咧？跟住就想揾一間黃店，可能去支持一下啊咁樣。咁之後咧，佢就發現有吃什麼依一間店啊，咁就所以就想嚟試一下啦。跟住咧，之後就攞個餐牌去話佢聽啊，要食啲咩啊咁。跟住個侍應都係用手語同我哋溝通嘅喎，跟住就見到好似佢識得手語咁樣，所以就覺得好似溝通好方便。咁記得好似之前可能去過唔同嘅地方、唔同嘅餐廳都係要講嘢嘅咁樣，咁去到呢度有啲特別喎咁。嚇，跟住之後咧，老闆咧就自己走過嚟介紹自己喎。咁佢用啲咩嚟介紹自己咧？就係台灣手語啊。系啊，介紹自己個名啊咁，咁我自己都覺得係咯，好驚訝啦，因為真係估唔到原來佢以前學過三年手語嘅。除咗用手語同 Jason 佢哋溝通之外，老闆 Tracy 同埋 Grace 更加額外請佢哋食幾碟小菜，仲將 Jason 嘅單據變成零蚊，免費請佢哋食。我也很謝謝他，我覺得他很勇敢，不是每個人都可以做这件事情，因为他们跟我讲说手语哥哥来了，那我们整个厨房都很开心，你知道吗？其实我们都有偷偷出来看了一下，这样好像看明星一样。对，那对，因为以前有明星来，我们没有很兴奋，可是看到手语哥哥，我们都很兴奋，这样，然后是感动的那种。对。呢间台湾嘅小店系两位隔离香港嘅台湾人妻开嘅，店入边嘅食材有八成都系嚟自台湾。其实我们不是厨师出身，我以前在台湾是在医院工作的，那Grace呢是在做这个厨房卫浴的这个设计，然后我们就是妈妈，我们俩就是妈妈，但是因为我们刚刚不是说我们这边有很多台湾人嘛，那台湾人常就会有一些这种聚会，我们每个礼拜都会有一次，然后我们就思乡嘛，一群台湾太太，然后就把大家就每一个人就会拿一道菜这样子，然后我们俩就常常会煮啊，然后当时大家就觉得说，哎，我们两个可以去开私房菜，可是那个只是一个玩笑话，没有成真。都上了全日制的小学以后，哎，觉得时间好像多了很多出来，觉得好像真的可以去做这件事情。所以我们的第一家店是在水街第三街的那个地方开了一个200多尺的那个 take away 的外卖店。蔬菜的话，香港比较少见就是三蔬、水莲还有白玉苦瓜。那看季节性，水莲要在很干净的水才可以生长得到，只要炒一炒就可以吃得了，吃下去都挺爽口哦。而山苏就会生在比较高山的上面，配上台湾独有的金树子，吃下去咸中带甘甜，非常特别。而白玉苦瓜都是来自台湾的，比起我们平时一般吃到的苦瓜没那么苦，吃下去会先苦后回甘。这些来自台湾的味道就令到这一间餐厅成为了2019年米芝莲必备登推介。我们就在很短的时间得到这个奖励，其实我们是很高兴的，可是我们得失心并没有那么重，我们觉得我们很努力的去做好这份工作，我们应该做的。他们认为比起米芝莲这个名誉，有些东西是更加重要的。你们是很少数是拿米芝莲的王店。啊、真的吗？对，可是我觉得对，没错，很多人都说其实做生意，打开门做生意，其实不要去碰政治这一块，其实很多人的忠告就有台湾朋友他就私讯给我，
他就写说我对你们非常的失望，你们是一间餐厅，怎么会支持这件事情？你怎么会参与政治？你为什么是黄店？ 我身为台湾人对你们感到很失望，很失望。其实对于这个朋友他这么说，其实我也有一点点小小的难过啦。但是就像我刚刚说的，我尊重你，但是我也希望你尊重我一样的。你刚问我你之前餐厅的这件事情，其实我尊重你之恋。其实这场运动不知不觉从六月份到现在已经是快半年，那这半年来没错生意是有掉了很多，我们也有很多天没有营业。就我们这种小店罢市不工作不上班，其实真正的力量有多少？可是后来我们也有问了一些人，他们说其实不是要有一个影响力，要的是一个凝聚力，不是因为你这么做可能会有什么样的一个结果，而是我们真的有在做，让他们觉得我们好像在身边。最后 Jason 有一番说话好想跟他们同埋香港人讲。有好多香港人感谢过我，咁我就觉得自己有责任去为社会继续坚持，去报答所有感谢过我、帮过我的人。香港人继续团结下去，加油！移居日本手册，收录五个香港人移居日本的个案，提供落地生根生活贴士，由申请签证、买楼置业都融入当地生活，逃走他乡懒人包。